大家好，我是小旭，欢迎来到五金拉格朗日。本期视频来跟大家唠一下控制玩法的舰船搭配。首先我们来了解一下控制玩法是什么。控制玩法就是利用登陆舰来控制野外的资源点和建筑之类的，从而获得各种各样的增益效果。控制矿能增加资源产出，控制星门能获得未央积分。当然，单个的资源并不多，但是我们可以控制多个资源点，从而获得海量的资源加成。控制玩法的舰船是怎么配的呢？首先想玩控制玩法就得提到我们的登陆舰了，小矿车、诺马和云海，其中小矿车的效率最低。如果说按优先级来算的话，云海大于诺马，大于小矿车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优先加点。至于带多少登陆舰的问题，建议大家云海和诺马直接拉满，无论是控制城池还是控制资源点，直接20个登陆舰出门就行了，这样能解决你绝大多数问题。记住，登陆舰不能太少，不然它的作业宽度和控制效率不高，从而导致控制失败。说了这么多，我们直接给它上配置吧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带损管矛和006支援，加上2种登陆舰，直接支援航母。这个配置是一个万金油的配置，4个人就可以直接控制5级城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战报，这个队的核心就是利用大矛扛伤，006奶持续回血，登陆舰确保控制效率，航母带飞机，用来解决据点的飞机确保制空权。之后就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要这么带。大家肯定注意到了，前排有大矛的情况，我们为什么要带特卡呢？因为舰队当中都是大船，只有登陆舰是小船的时候，对方会优先攻击我们的登陆舰。但是如果损失了登陆舰，我们舰队的控制效率就会下去，就可能导致控制失败。所以在这里我们就可以带点特卡，说白了就是当炮灰吸引对方火力。记住，特卡拉满。带大矛和006奶的原因也很简单，因为控制城池的时间会很长，有的时候甚至可能会1个多小时。前排够硬，能够持续回血，反而是我们控制城池的关键。当然，你如果没有大矛，中甲59也是可以的，这个可以改的。之后大家就要问了，为什么我的航母里面带凌霄、佩刀和辛纳利，反而不带其他输出高的飞机？因为他们可以绝育控制点的武器系统，并且还可以替我们的登陆舰分摊火力，在控制登陆作业方面还是很不错的。如果说大家的蓝图不能满足以上这些配置的话，也有平替版本的，没有大矛就上巡洋，比如高速127马拉火炮之类的，其他的多带点奶就行了。如果说前期不知道怎么办的话，直接上这套配置就行了，10个诺马奶，10个云海，10个特卡，5个古神支援，加10个吸尘星，平时控制低级的资源点就够用了。但是你如果要控制高级的资源点的话，记得要换上大船的配置。最后就要跟大家解释一下单人控制能不能上2队的问题，能的，并且2队的作业量是可以叠加的。但是有一个无解的问题，就是城防会优先攻击你效率高的舰队，如果打炸了，那基本上就失败了。如果你登陆舰分开塞2队，作业宽度也就是单个舰队的登陆舰数量没有达到要求，那控制效率会很低。不要想太多，直接20个登陆舰往里塞就行了。如果指挥值不够，确保15个登陆舰以上就行了。好嘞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，有不同意见的小伙伴可以在评论区里打出来，咱们下期再见。